FlexClip 最大的特色是把 AI 功能整合到影片编辑里，如影片生成、自动字幕、变化衣服跟发型等，还可以透过网页连结生成影片，例如产品、部落格、新闻等。输入网址 ，AI 就能快速将文字生成脚本。确认脚本后，就可以生成影片和语音了。还可以针对输出影片客制化设定，语音也可以挑选喜欢的声音。如果想要把内容快速变成影音， FlexClip 绝对是目前最方便的 AI 剪辑工具之一。Google is introducing powerful new AI features for videos. 还可以将字幕翻译成不同语言，真是太方便了。